哇塞，青岛这个蛤蜊这么多，太快乐了吧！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这个海洋生物它发光了，长着一张人脸的螃蟹，你们有没有见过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Frank。 之前有朋友说看我港海的不抓海鲜呢，那今天抓点海鲜吧。你看一下这个海，就看到有两只抱对的梭子蟹，正好一对儿，公的抱着母的跑，一抓抓一对儿，还挺大，收了。这里要和大家说一下，港海的话一定要注意安全，查好潮水再去，最好找一个当地会赶海的朋友带你一块儿去，会比较安全。像这样的蟹子我们是要放生的，你看这腹部密密麻麻的就蟹籽了，这个螃蟹给它放了，少说也能生好几万个螃蟹。哇塞，今天运气也太好了，你看看这个斑马纹的是一只小鱼，它是一只带纹条踏，可能出来寻找食物了呀，速度还挺快。这只收了，采集回去放鱼缸里养，太美了吧。今天的运气也太好了，一下滩涂就看到这么美丽的鱼，注定是收获满满的一天。你看这埋了一条鱼，小家伙速速现身啊！快看，这是一只裸象蜂巢虾虎，很常见。你们来青岛赶海通常会看到这样一片一片，跟个橡皮一样的，它其实是玉螺的卵，这说明这个滩上肯定是有玉螺活动的。我们来找一找，找到了一只玉螺的壳啊，它这已经死掉了，被这个寄居蟹给占据了。捡到一个笋螺，还挺漂亮，尖尖的跟宝塔一样。我们在一个废弃的渔网上发现了很多的小生物，有一只很可爱很小只的螃蟹，抓到手里一看，原来是一只小鸡蟹，它会把藻种在自己的头上，很可爱。哇塞，这沙上开了一朵巨大的花，看看有多大。这是一个海葵，同行的好友句号说这是一个美丽海葵，你看它的触手粘住我了，遮住我了，但是不疼，它这个毒性比较低，它受到刺激以后它会迅速的钻入沙中。哎，你怎么不动啊，太不给面子了。我们再找一个来表演一下缩沙，这个好奇怪啊，怎么一动都不动。好了，找一个稍小的给你们表演一下缩沙。哎，你看这个就很听话，就缩进去了。嘿嘿，你看这个沙里面有一个好东西，这是一只猫眼螺，刚才那个橡皮一样的卵囊就是它的。其实赶海你蹲下来仔细观察，会有很多神奇的小生物，比如说这只海鳖就跟羽毛一样，它正在捕捉水里的浮游生物。这有一条鱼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见，看见它的眼睛了没有，这是一条石蝶，我们来让它现身。这鱼啊，它自认为隐藏得很好，其实早已被我看穿，一赶就进篓子了，是不是很容易呢？哎，不过太小了，我们给它放了。这是一只可爱的石蝶，哈哈，今天运气太好了吧，这螃蟹太多了吧，这么大一只梭子蟹，幸福就是来得如此之快。这只石蝶太多了，给大家表演一个手抓石蝶。哎，你看轻轻的慢慢的把它捏在手心里，来了，抓着了。你太小了，回去把你爸爸妈妈爷爷奶奶喊来。哦，终于又看到这种神奇的生物，这种生物每次我看到都会拿出来把玩一下。你看它这一块是埋在沙里面的，另外一块伸出小触手然后捕食，每当你轻轻一碰它就会发出荧光。这是一只海仙人掌，不能吃，所以每次拔完以后就把它放了。这是一只蹄，游速非常的快，但是在晚上它游速没有那么快，所以被抄网轻易的就捕捉了。这鱼必须一直游动，不然的话就会缺氧致死。太美了，这身上泛着七彩的光。我们走着走着突然发现有一个木棍在自己爬动，仔细一看，哈，原来是一只关公蟹。这个蟹也很有意思，为什么叫它关公蟹呢？我们把它抓起来看一下就知道了。这个蟹简直太形象了，你看它的头胸甲是不是像一个人脸呢？忽然间同行好友刀哥把我叫住了，他说要给我变个魔术，他要在这片沙子里面变出好多蛤蜊来。我说你吹牛的吧，然后他就开始了魔法，你看越搓这蛤蜊越多，越搓越多，我们仿佛捅了这个蛤蜊窝。后来啊才知道人家是撒了蛤蜊苗在这儿养殖的，怪不得密度如此之大。虽然说带不走，但是着实让我们爽了一把。这儿的水肥，你看这蛤蜊密度太夸张了。你们看过猫眼螺是如何在沙面上移动的吗？你看它就是这么爬的，状态好的猫眼螺迅速的会缩水，把这个肉缩到壳里去。这个不小，收了。嘿嘿，又抓了一条黄鱼啊！此黄鱼非彼黄鱼，青岛人叫的黄鱼其实是六线鱼，和我们江浙一带叫的黄鱼它并不是同一种。这条缸里养大了点，吃吧又小了点，放了。也嘿，这条小鱼长了很多胡子啊，是不是有点像钟馗啊？它其实是一只钟馗虾虎，或者可以叫它燃稿虾虎。
今天的蟹子特别多，到处都是这样一对一对的，公的抱个母的，但这个怎么看的有点奇怪啊，老沈来看一看。好家伙，原来这只公的抱了一只抱了卵的母的。你这个做法不对啊，太心急了，一会儿把母的放了，公的带回去煲汤。好了，你看这是我们的收获呀，搞了一两斤海鲜，大的满的螃蟹清蒸，然后不是很满的搞个汤，鲜美无比。我们今天的视频也就到这儿了，我是 Frank， 感谢大家收看。